给你们看看我忙成狗的一天。大家好，我是团妈，今天拍个日常视频，看看我一天都在干啥。早上起来我要带我闺女去打疫苗，这几小只就过来送我了啊！咪咪，本来刚刚在屋里的，连我们家猫咪都跑出来送我了，真乖呀！本来前段时间就该打疫苗了，然后我有点感冒，我就没带去打。看家啊！本来叫他爷爷一起去的，他爷爷不知道上哪去。到地方了，我们下车啊，带上本子，打疫苗去喽。乖的啊，我给你打疫苗。你笑什么？开心啊，开心，出来开心。下一个，一会儿你就要哭了，笑的啊，那么开心啊。给你打疫苗了还开心啊？跟他哥哥一样乖，就刚扎进针的时候哼了一下，抱起来立马就乖了。起来，打完了就背上，我要去买菜了。打完了，还好找的云贵川的媳妇儿，这要是找的本地媳妇儿，出门怎么搞哦？不过人家这边的媳妇儿又不需要自己一个人出门，肯定有人帮的。我上超市里来买点东西，我闺女她本来是背在前面的，然后她不愿意嘛，我就麻烦那个店员帮我放在后面背着了。本来那个超市买好菜了，结果又听到这边超市在搞活动，那勤俭持家的我必须来呀。这不，这个鸭腿搞活动不贵，买了一大兜子，买回去给团团他们吃，又买了一些别的菜。我闺女都睡着了，这有卖白菜的，我又跟她买了点菜叶子，回家了。咪，是不是我上次喂的？到家了，到家了，给你们看看什么叫最高欢迎仪式。已经看见他们站在门口欢迎我。哎呦，我的小宝们，我兴奋的来扒拉我。元宝不能扒拉人啊！咪咪，哎呦，还在这等我呢！我的天哪，我都感动死了。你是在晒太阳还是在等我呀，猫咪？啊，你怎么那么乖呀？它不是因为要喂了吃的等我，我早上给它喂过了，太乖了。可能是在这晒太阳吧，边晒太阳边等我。现在它跟狗子们一起等我，很乖的。我跟你们说啊，为什么福宝有时候挨揍啊？人家元宝不跟他打的时候，他就要去挑衅人家，你看。然后元宝每次都赢，他又打不过元宝，但是他还是要打，可能就是他不服，他还想去挑衅元宝，想跟元宝争地位，所以他们俩有时候又会打起来。元宝一般都是把他制服了就让着他就不打了，然后他还是不服，他就汪汪叫。我们元宝是当护卫犬，真的是杠杠的，又会看家，然后胆子又大，还有责任感，天天还帮我追鸡，跟团团一样的啊。福宝呢就负责在家里貌美如花就行了。钻到菜地去干嘛啊？然后又出不来了。福宝太可爱了。一回家这么三个，啊！不要舔我手机，不要舔我手机！不行，我不能蹲着，那老是舔我手机。舔狗，舔狗过来！舔狗，元宝，全都是舔狗！哎呀呀呀！不要舔我！我的妈呀！你们太热情了，我回这个家。看我家这门口，随时都能看到火车。我今天买了热馒头，给他们一人来半个。我早上起来喂过了，所以不要给他们吃那么多了。回家，元宝，袜子，我揍你了，又掉袜子！一天把玩具也掉到地上，袜子也掉地上。看，刚买的热气腾腾的馒头啊，你的，快点！哟，你看你那吃相，团团都叼走去别的地方吃了，生怕他们抢。少吃点，我还说你上那边玩了呢，你赶集去了。我买的有橘子，你拿着吃，放在大桌上。看，喂鸡，还有买了点胡萝卜。把鸡喂完了，喂狗。他们两个先吃的啊，没拍上。团团吃的最慢，所以到最后还没吃完。剩余的下午再喂。小鹅也吃上了。两个都啃上白菜了，笑死我！我终于下定决心把这颗菜给薅了，我都舍不得薅，就长出来一颗。好了，他们都吃饱了，这回该我了。这个就类似于我们贵州的那个芥菜，但是这边没有芥菜啊，这个就是平替，就长出来一颗。吃蛋炒饭可好吃了，吃饱了，你看，福宝又来逗猫了。下午了，他爹下班了，又跑出去挨揍。
哎呀，不要打我团团，还不是怪你们！谁要不关好门，他想找小母狗了，带他出去找相个亲。还不是我找到的，他自己回来的。哼，那你还早上的时候他们没关好门，团团跑出去了，然后找回来的时候，团爸忙着上班就去上班了，现在回来要报这个仇呢。团团知道自己犯错了，赶紧跑到前面去祈求原谅。你留个门缝，他都能出去，他会开门，你不知道吗？你看那个门，不要，被人家一锅就炖了，跟着人家小母狗。你看，你打他，人家元宝和福宝还不干了。短。那天被老爸放出去，他就跑出去，我就说，这两天不要放他出去。知道自己犯错了，疯狂去讨好别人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吧。